那各位，归纳行善积德的做法，就叫言布施，用好话来激励别人。第二，叫财布施，拿钱来帮助别人。第三，叫身布施，为人来服务。第四，叫法布施。所以你自己可以量力而行。假如你不懂得法布施，你可以为人来做志工，去帮助人家都可以。所以凡事都要量力而行。当我们不断的布施，就能得财富，就能得智慧。那很多人说阿贵教授啊，我什么都没有，如何做功德呢？其实很简单，对人的尊敬跟欢喜，它是人世间最高的功德。所以我常常讲啊，爱人者人恒爱之，敬人者人恒敬之，它就是这个道理。所以我经常说，你不断的去种福，送给人家，人家福就回报给你。我们讲说，受人之恩，涌泉以报，就是这个道理。那每个人对人家不懂得去爱人，都希望别人去爱你，那是不可能的。所以随时随地去做这种敬天爱人是很重要的。